尼日利亞上個星期喺東北部救出275個人，佢哋已經抵達難民營接受治療。尼泊爾救援人員再度救出4名生還者，但喺地震8日之後揾到生還者嘅希望越嚟越細。成千上萬人星期日喺特拉維夫市中心遊行，抗議警方暴力對待嚟自埃塞俄比亞嘅猶太人。美國巴爾的摩市結束全市宵禁，抗議者繼續舉行反對警察暴力集會。德國總理默克爾參加一個儀式，悼念解放一個集中營70週年。100 Menschen, die diesen Ort